Hello，我是公鸡。那我现在要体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他的一个情况。我先要憋气30秒钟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的心得就是憋气30秒，如果没有吸一口气的话，我是会觉得快窒息的那种感觉昏天暗地能呼吸的感觉很好，而且忽然呼吸这么大口气，我觉得非常舒服。打鼾肥胖睡不饱，睡眠治疗要趁早。2023睡出健康。